大家好，欢迎来到海音乐器民谣吉他弹弹教学。今天呢给大家说几种我们吉他初学者经常犯的几种问题，可能呢你自己都没有感觉出来都是关于分解和弦的那么一种常用的分解和弦大家也是必须要掌握的一种就是我们称为柱式和弦，就是这个我们需要的是3个手指呢同时拨响1、2、3弦。那当然，有时候我们第一拍的时候还需要加一个根音，比如说我们以 C 和弦为例同时要拨响5弦、3、2、1弦、5、3、2、1弦。那么这个拨弦呢，有好多同学呢，我们在线下教学的时候也经常会发现这些问题有好多同学在练习的时候呢，就是容易这样练，就是他拨过以后5、3、2、1弦有这个手指呢对抓住了就这种的。那么这个呢就不是太好这种手型。那么你可以在弹琴的时候对应着你这个，也可以看着镜子，也可以你自己给自己录一个视频，你看一下你是否有这种问题有好多同学就是这样子这样来弹那么这个对碰呢就不是太好，你这个力量呢就发不出来。那么它的增减方式应该大家知道，我们这3个柱呢是往手心这个方向去的，那这个手指是往下面去的，所以它们肯定不会碰在一起的它肯定会从这样一种交触的，是交叉这样的是这样子的，这个大拇指肯定会搭在这个食指上面，是这种而不是你仔细听一下这2个声音它。音色不是太对，而且这个声音就特别的低那么这个柱式节奏型呢，是我们经常用到的，有好多抒情的歌曲刚开始的都是用这种抒情的缓慢的节奏型呢往密集的节奏型过渡有好多歌曲都是这样编配的比如说我们柱式和弦，这是就是模仿钢琴的柱式和弦的一种伴奏节奏型。我的天空多么的清晰，透明的承诺它都是这种柱式和弦，好多抒情歌曲都是可以我们用这种方式来伴奏的那么就是大家注意这个手法的问题。那么还有的就是说大家在弹琴的时候右手呢就抖得特别厉害，弹一个分解和弦就手抖得特别厉害。那么手抖的原因呢，一般都是什么呢？你这个拨弦的时候有点往外来了，就是你拨弦了以后，本来拨弦呢是往手心这个方向去的，结果你呢手有点往外来了，它不是就是你这个拨弦感觉不是往手心拨响的，是拨响以后手往外来了，就是这样，好像给人的感觉是你挂响了一样就是你看就这种就是手是往外来了你自己看一下你的手心，就是拨弦这个力量不是往手心里去了，而是有点给人感觉就是泄力的这种感觉，是往外来的这种原因造成的，那么你就是手抖的就很厉害了这都是我们这个初学者我们吉他没有注意的一些问题因为我的学生也经常这个犯这样的错误那么就是在练琴过程当中呢，肯定就是不断的出现新的问题，然后我们要把这些问题呢一一的解决掉就是说比如说这些问题呢积少成多，那就成大问题了就是发现问题解决问题。那么最好的方式你就是对着镜子弹琴，或者时不时的给自己录一个视频，看你的手法有什么不舒服的地方，是否就不是放松，那你看起来就特别的紧或者特别的僵硬，那你肯定这个是吧，就弹琴就容易出问题。首先来说，你这个僵硬的话，你这个出来的音色就不对，是吧那么这都是初学者经常容易犯的一些分解和弦的一些问题那么今天的课呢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